就是为了骂而骂什么刘废柴啊。他好像是空降的民政党主席，都没有看他当过 YB， 突然之间就是民政党主席了。跟国门走在一起，过年不会给亲戚问啊。以前呢，我要叫人家like啊，哇，实在很难哦，20个啦，100个啊。现在一个 post 上去罢了啊，整千啊。现在看到网民的那些留言啊，酸言酸语，你已经刀枪不入了。是，因为你的脸皮已经厚了。有人说，政治人物就是演员，在政治舞台上有妆、有台词、有立场，但卸下这一切之后，他其实也是有故事、有笑点、有温度的人。不聊政治，我们聊人生、聊生活、聊那些私底下不被看见的一面，从笑声到心声，让政治人物卸妆回人。政策很无聊，政治很难聊。Melody 不聊政事，你好，我是宝仪。那今天我们有民政党主席拿督刘华才来陪我们一起吹水闲聊。欢迎拿督，大家好。那以目前的政治身份哈，我们知道是拿督还不是 YB 啊，当然也不是部长、副部长嘛。我们知道的是曾经，但是目前现阶段还不是 YB。我们所认识的你是民政党主席，想问民政党主席是你的 full time job 吗？还是 part time job？ 肯定不是 full time job。因为这个很多人都以为说是民政党的主席一定是全职的。对，其实不是，因为在民政党做主席的话没有薪水的所以是义务服务的。所以我还是有自己的顾问公司啦。所以每次我去见顾客的时候，每个顾客见到我的时候，他讲说：“你好像是刘华才哦。”他讲不是，好像我就是刘华才。对，以后顾客看到他，不要怀疑。所以你的顾客主要都是一些商界、企业界的人士，对吗？因为顾问公司、企业啊、工业啊，因为我们是做那个品管的，品管咨询顾问公司。但是在民政党主席这个角色呢？其实他主要的工作是什么就是你的日常工作是要做些什么？做政党的工作最主要的就是要确保民政党这个党啊，也要有人知道民政党还存在。要怎么让人知道民政党还存在呢？对啊，所以一定要有文告啊，上来 podcast 节目，这个也是其中一啊。他上来这个节目啊，或者是参加一些宴会啊，这些东西都要跑啦，都要出现啦，让人家知道原来民政党的主席已经来了，民政党还有在。好，所以我们知道，拿督在企业界、在政界都有角色，可是还有一个还有学术界。对，学术界，我们看你的 Facebook 嘛，大家都知道刘华才博士，所以你曾经也是学术界的教授，对吧？是，我以前在过工艺大学教书。教什么？是工业工程，可是我不教学士我是教硕士班跟博士班的学生，所以我很多博士学生，博士班的学生。所以我们简单这样看过来拿督你的人生履历上面，政治界、学术界、企业界、商界，你都选择来体验过。不过接下来的2选1快问快答的环节呢，我们只能够让你2选1了，不能够做这么多选择。好，选票少一点还是头发少一点？头发少一点。还是想要选票多一点Dr. Lau 还是 YB Lau？ YB Dr. Lau。很贪心OK， 给你 Nasi Kandar 还是猪肉粉？猪肉粉肯定。 Facebook 还是 Instagram 我不熟Facebook。游泳还是潜水？游泳。飞机还是直升机？飞机、直升机不一样，很大差别。一个只可以载几个人，一个可以载很多人。直升机。iOS 还是 Android？iOS。心狠手辣，手下留情。手下留情。金正恩、特朗普。比较喜欢特朗普。陆兆福、魏家祥。当然是魏家祥啦，肯定啦。你刚刚选 Dr. Lau 跟 YB Lau， 你选 Dr. YB Lau。Dr 是我的博士学位吧。那会不会说没有用选票拿过 YB 这个头衔是你人生的遗憾，也是你人生很想要做到的目标之一？那是肯定啊，因为我 YB 我肯定我不要的是通过是上议院的那种 YB 嘛，所以我讲说怎么样都好，我也是要拿到人民的委托，给我一个真正是人民选出来的 YB。 Facebook、Instagram OK， 你说你选 Facebook，
其实我不熟 Instagram。真的耶，你知道我看你的 IG 哦，last post 停留在2024年呢，你是几乎放弃掉年轻选民了吗？是几乎放弃，我都没有做过，我这都是我的同志或者是我的同事，他们在帮我处理这个 Instagram 的，所以你们以后要跟我沟通啊，要联络我，不要通过 Instagram， 你知道吧？要通过什么？要通 Facebook、WhatsApp。那个电话号码还在这里，没有啦。年轻人都会讲，老人家才用 Facebook 的哦。因为我不年轻吗？可是你要接触年轻的选民啊。我要接触啊！我以为是年轻人喜欢 Facebook 吗？这样你真的有很大的误会耶。这样我给他改变一下。可是我还是比较喜欢 Facebook 啊，比较容易明白，也有比较多资讯也有的看。好，游泳跟潜水你不用思考。因为你选了游泳 ，Wikipedia 跟 Social Media 上面的资料都告诉我，你是前国家游泳队的队员。对，哇，有个多啊！前面钱要很大，什么钱？是你中学的时候是国家队的游泳队队员，哇，很为水的啦，当年。为水也是要付出的啦，就好像我讲游泳 ，OK 啊，你觉得我们游得很好，代表州，代表国家。可是你也不懂说，我们每一天早上5点凌晨都已经在游泳池里面去训练了，训练过后还要去学校，学校回来下午4点半又再回去游泳池，所以呢，这种训练的期间也不容易啊，也不简单，可是要有意志力是真的。所以大家听哇，国家队是一个很响亮、很威水的一个头衔。对对对，可是其实背后的辛苦训练的那种苦日子没有人懂。可是你也要有一个动力，你猜看我的动力是什么？因为他可以减肥，可以把身材训练得很好。以前游泳的动力啦，就是因为我想出国。有时候在小时候我家庭不是很富有，所以可是要出国哦，要出国都没有钱，怎样出国？所以你就要很努力的去游泳，代表州啊，代表州你至少可以离开跨州离开槟城去了吉隆坡，去马六甲，去其他地方游泳比赛。可是不够，如果你要出国的话，你要代表国家，所以呢就很努力的去训练。就是为了出国。飞机跟直升机，你刚刚做的选择虽然是直升机啦，但是我据说从你身旁的人一些了解，他说你的从政之路是在飞机上的一张纸条而展开的，对吗？对，哇，真的真的有做功课的哦，有做功课啦。所以跟我们讲一下，因为大家对刘华才可能就会觉得他好像是空降的民政党主席，都没有看他当过 YB， 突然之间就是民政党主席了，然后对，然后大家也很好奇你的从政之路是怎么展开的。先解释为什么选择直升机先。好，直升机是因为我没有做过直升机，连飞机每次都有做过。刚才你讲说从一个纸条在飞机上给人家留下一张纸条而展开了你的从政之路。那时候我刚刚毕业2002年，那时候我就觉得我想尝试一下政治的这种体验，因为我刚才讲嘛，政经文教嘛，经文教都做过了，经文教的政治还是小白，还没有。所以呢，那时候其实我有2个选择，我在选马华还是民政的时候，还是有2个选择。因为我还记得啦，马华找我的是胡雅乔，然后民政的是徐子根博士。他们怎么会默默来找你啊？讲说政经文教政治还没有吗？可是经济文化跟教育方面我都蛮活跃的，特别是在那些会馆方面，因为会馆方面通常都没有一个管理系统啊，所以我就从那边教他们怎样做管理系统，所以从中他们都知道了解啦，所以呢那时候就在选择啦。可是为什么我会选民政？是因为还是觉得马来西亚是一个多元种族的一个国家，这是第一个。第二呢，就是民政会比较很多专业人士，然后就这样的就选择了那个民政党。所以那时候我就要从政啊，可是怎么样下手我也不懂啊，我也不懂要政治是怎么样的，我也不会啊。所以我就在想说，能不能从一个政治秘书那边开始，所以就刚好又那么刚巧，我就跟徐子根博士同一辆飞机，他坐前面一排咯，我坐后面一点咯，可我可以看到他咯。那时候我就
写一个纸条他说，如果可以的话，想做你的政治秘书。那时候我也不懂到底政治秘书是怎么样的，我也不懂原来选择一个政治秘书一定是要从政党里面的领袖里面选出来，我也不会，我也不知道，我就想尝试罢了。所以他拒绝了我。哇，他真的拒绝了你啊！我还以为说没有拒绝，他没有选我当政治秘书啦，可是说还是叫我加入民政党嘛，所以也不管了。那时候就见了，在28楼，那时候他是 CM 嘛，是首席部长。他就问我要从哪里开始，我反正都在吉隆坡，就在吉隆坡开始所以我就从吉隆坡州主席那边加入过后，慢慢这边开始。真的是你的从政之路，今天为大家解开了这个谜团。我要问的是，基本上先告一段落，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他们想问的是，他们是谁？他们是谁？我们来看看。大豆你好，初次见面就要问这样的问题，有一点尴尬跟害羞。他是这样子的，每一次大豆讲的话，或者是民政党讲的一句话，底下的留言就是一面倒的批评跟负面。可是大豆还是可以这么的用心去回应课题、回应时事，到底大豆怎么样办到就是可以这么高的 EQ， 或者是这么的坚持去做这件事情？就好像 as 一个走幕前的人也好，就如果他今天不受欢迎了，其实他会挫败的。但是我在大豆身上看不到挫败2个字。所以我想跟大豆学习，这个就是党主席啊，党主席应该做的啊，因为我很清楚我们要表达什么，所以呢，这个我们都知道我们要做些什么。当然了，留言方面肯定了，你再看下去啊，哇，你会很伤心，也很心痛，为什么会这样？可是再深入的再想下去的话，如果你不做的话，你的所谓的那种 message 啊，你都没有办法传下去啊，至少有人看啦。可是到现在还是觉得那些所谓留言呢，都是对方的网军，因为我有目的性的攻击你的，不是一般人攻击你。肯定啦，因为有时候大非所问，他的留言跟我所写的东西都没有关系的，就是为了骂而骂什么刘废柴啊什么。哇，如果我不是 somebody 的话啦，他可能连留言都懒得留言了。哇，以前呢，我要叫人家 like 啊，哇，现在很难了。哇，你看啊，少到可怜啊，20个啦，100个啊，现在一个 post 上去罢了啊，整千啊。可是留言也是用网风来攻击你。可是我们知道我们在做什么，我们要传达什么信息，所以呢，我觉得是说。如果有人反映的话，就是你有价值了，所以我还持续的去做好我的工作。那你觉得现在看到网民的那些留言啊、酸言酸语，你已经刀枪不入了？是，因为你的脸皮已经厚了。好，我们继续来看，他们想问的是：大豆你好，我有一个东西很好奇，就是你平时的形象好像好好先生这样，为什么上次党大会突然在上面爆粗口？这个是你忍无可忍，然后才有的意外，还是说你其实已经 set 好剧本，讲说要在党大会上面骂人？哦，到底什么情况？为什么没有看过你这样公开的骂人呢？什么事情？好，我觉得这个是我已经策划好我要做的工作，不是骂人啊，不是骂人，骂人我没有策划好，我是说那种方式。因为以前每次在那个州代表大会的时候，都是忍哦，都容忍哦，人家讲批评什么都好，都是容忍啊。每次我的前辈都告诉我说：“主席你要忍啊，你不用反驳啊。”他们是党员啊，这样东西我都在忍，做了主席5年，都忍了5年了。效果都没有什么改变的咯，所以我就要开始换个方式换一个方式，就是说要反驳了。我这次的就是做法，就是说要反驳，也很清楚的要传达一个信息。我觉得这个就是 last call 了。有什么东西不明白、不清楚，选择不明白，你的选择的话，我都会反驳，我不会是容忍了。可是刚才那个反驳到太过激动了，然后就不小心爆粗了。其实我都不懂。是粗话来，你知道吗？因为那些民政党的前辈
每次都讲这句话的话，我都觉得不会是粗话。林敬业也够骂过啊，为什么没有？那私底下啦，可能就私底下讲，可能 OK 啦。没有啦，你看林敬业的支持那里有粗话也是一大堆，又没有事，可是我的一句话就变成头条。哦，你没有想过你是用这句话来上头条对吧？不要，第一我真的是不觉得那一个字是粗话了，所以呢，我就觉得 OK 了，我也觉得应该道歉啦。如果是他们觉得有伤到他们的心灵的话，我也觉得我应该收回那句话。我们再看下一道题，还有谁想问呢？主席，你每天都喊着减肥嘞，怎么每次看到 ice cream 就忍不住拉着我们去吃啊？主席，你58岁了，这个 look 你还要减肥啊？你是想逼死谁？没有啊，我觉得给我感觉到很多的政治人物啊，都是向横发展的对吧？很多都是啊，你看到很多的 YB 也是这样咯。OK， 可是我觉得这很不健康咯，所以我就要做好一个榜样哦。其实我的榜样影响了很多人。举个例子，就我不吃饭了，我不吃饭了。现在我看到我的很多同事啊，我的属理啊，现在也不吃饭了啊。很多人跟我一起出去吃饭的，每个都不吃饭了，因为他们都知道说吃太多饭对他们的健康不好。可是为什么我会吃 ice cream 啊？因为还是忍不住了。我这个 ice cream chocolate 我还是很喜欢吃的。为什么？是因为它吃了会让你很开心，还是可以帮你解压？我觉得是一个身体上的一个反应来咯。当你压力越大的时候呢，你需要一些甜的东西来补充。所以你是有几压力？当民政党主席，当然非常大的压力，每天都有很大的压力。害你天天都要吃 ice cream。是咯，可以忍不要吃饭，可是很难忍不要吃 ice cream。好，他们想问的事已经问完了。我们下个环节要进入的是敢不敢答？就这个了。那都敢不敢答？好啊。你吃吧。明知上阵是当炮灰，为何还可以视死如归？难回答嘛，这道题。真的吗？不会啦，不会难啦。对，因为我都不觉得我们上阵肯定是当炮灰。OK。我们还是要很客观的从现在马来西亚政坛上的一些氛围来说，现在大部分如果说华裔民众还是相对不能够接受民政党跟国盟伊斯兰党走在一起的吧？是的。你的候选人会不会就跟你讲，主席都输的啦，不用这样努力，会吗？他们要怎么样去调试他们的心情？觉得好像都输的啦，可是还是要全力的去冲刺那种心情。如果是他们也觉得是说不用那么努力的话，他们也不会真正要做候选人啊。很多人都以为说我们选候选人太过难了，其实也是有很多人要真做候选人啊。所以呢，当你要做候选人的时候，你也知道这种情形、这种局势的吧？所以我们在筛选候选人的时候，我们有我们自己的一个方式去做，我们也要确保等一下真的是一个不小心赢到你就是 YB 了YB 的时候，你就是要在国会捍卫人民的心声了所以民政党候选人在赌的就是一个不小心当上 YB。如果是依据现在的局势我觉得是说很多华裔还是不能接受民政党啦，可是我觉得我们还会继续努力做好我们的工作。对，就像民政党也破了蛋嘛在上届大选真的是一个不小心就有了。不小心，真的是全力以赴的，不是不小心。好，我们再来看刚刚那道题，我觉得没有什么挑战，我们再来抽一道。讲话不算数的。要看看你还可以发挥吗？跟国盟走在一起，过年不会给亲戚问有亲戚问过你吗？过年对，过新年的时候，你的亲戚去跟亲戚见面吃饭，亲戚会问你阿才，怎么民政党要去跟国盟走在一起？真的不会真的没有。你的家人亲人全部都是支持你的，不是从政这条路跟你的政治选择。我一直说不会问我说为什么我跟国盟走在一起我也不怕所以基本上你的家人你的亲戚跟你见面都不谈政治，不会问你政治。他们有谈说今天晚上在电视机里面看到你这样罢了啦。对，他们没有质疑过你的选择。有质疑的话都是朋友啦而不是亲戚啦。我觉得朋友同学或者是因为我在槟城长大的嘛小学同学中学同学 Form 6的同学全部都会问，可是问了我们还是会答
因为我们很清楚在做些什么了。你的 Facebook post 哦，你的亲戚会 like 的吗？不要讲亲戚啊，我讲说我的孩子跟家人啊，这个我有选择性的，就是叫他们不可以 like，或者是也不可以去留言在我的 Facebook 里面。原因一个不了，要保护他们，要保护他们。所以你看到我的 Facebook 很多人都没有看过我的孩子所以你在街上你看到我的孩子的话，可能也不知道那个是我的孩子。所以呢，这个就是我觉得从政者应该做的工作了。敢不敢答？你真的答得很好。我们要进入人生这道题了。那都我记得哦，在上一次6州选的时候，有一件事情我的印象特别的深刻。你那时候竞选班Lepas 6州选，你出来打，你出来竞选的时候，有一个画面，你去拍宣传单，然后有一个民众。我先强调，我觉得那是非常失礼的一个做法，也非常不尊重的一个做法。拉票的时候你把宣传单给他，可是他就当着你的面把那个宣传单放下，或者就把它就这样扔在一旁。你记得吗？你有印象吗？没有，可是我觉得很普通啦，都会发生的事情啊。对，党员也有告诉我说，他们看到当下你就是被你的宣传单递给人家，然后人家就这样丢掉，丢掉。可是你还是很笑笑的跟他说谢谢。其实我还好嘞，我觉得不是脸皮厚啊我觉得那时候我抱的态度就是这样了。一种米养百样人，很多不同的人嘛，有的人认同你啊，有的人称赞你，有的人骂你，一定的吗？所以我遇到选民的时候，他们是选民哦，他们是老板哦，不可能骂回他。你这样没有礼貌是。所以我跟你讲，学术跟政治不一样的地方哦。以前在大学教书的时候，我讲学生听，是对吧？现在选民讲我要听，而且很多时候选民不是讲，选民骂还骂我，对吧？所以呢很不一样哦。可是我觉得这个是，只要你往一个角度去看，一种米养百样人，有的人认同你，你就接受你哦；有的人就跟你拍照人家跟你讲说，加油加油啊，我也是谢谢啊。也有的人是前面跟你讲加油加油，后面票投给另外一方也有啊。所以什么人都有啦，所以我觉得应该接受的啦。一种米养百种人，你刚刚说有人不认同你，当然也有人认同你。有没有在从政之路上得到过的一些肯定跟鼓励，是你到现在都觉得是你坚持的动力？当然是最直接还是我爸爸了。爸爸说什么？爸爸也是觉得我知道已经很努力了，继续努力。当然我也希望说那些对我们的肯定的话，他们有表达出来的话，我感到非常的感谢了。因为真的是你的一句话不了，你就要加油，刘博士你加油，你已经做得很好了，再继续做下去。那对我来讲是一个动力来，是肯定是一个动力来。当然如果人家拒绝我，不要看我的传单，也不会打击我了，我还是会继续走下去。因为我很清楚我们要走的路，我也很清楚我要的目标是什么，我们要坚持下去。非常感谢大豆今天上来 Melody 不聊正式给我们带来了永不放弃正能量满满的一次分享。谢谢大豆，谢谢。我最常听到的一句话是你比电视机好看嘞可能我不上镜，我不是很上镜。爆料你最没大喊哥哥林冠英的一件事。哇，敢爆料，可以完全没有思考的。我哥哥是他甚至会专制到